好了，小麦也种上了，正好国庆节，我带我儿子还有我婆婆出来玩玩，走。那就快接味儿，明天是带的好看的啊，看着都是孤香不色的，我都这边去看。啊，走走，进溜卡啊，走。老六，我买吃的去，我想吃点好吃的。妈妈，谁呢？我家儿子第一次玩的。